好家伙，咱们养鱼人最熟悉的两种生物上空间站了，有一种断头可以重生，还有一种心脏被切了20%还能活。它们就是涡虫和斑马鱼。咱妈到底在酝酿些什么？先来说说养鱼人最讨厌的生物之一——涡虫。虽然它带个虫，但是和我们平时俗称的虫不是一个东西，就像老婆饼里没有老婆一个道理。它们的起源可以追溯到距今5.2亿年前的海底。别看这涡虫这么小啊，它们是肉食动物，刚出生的小鱼小虾都可能被它们吃掉。当然，它们也是鱼缸中的清道夫，死去的鱼虾会迅速被它们分解。最关键的是，缸里一旦出现涡虫，根本出不干净。它们既可以有性繁殖，也可以无性繁殖，有非常强大的繁殖能力。像虾蟹断腿可以重生，壁虎断尾可以重生，而涡虫断头还可以重生。之前国外科学家就做过这样的实验，把一条涡虫切成了279段，能变成279条完整的涡虫。这强大再生能力堪比死士啊！涡虫虽然是扁形动物，但是它们具有发达的感觉器官和神经系统，它们的体内还有25%的干细胞，而这些细胞可以分化为几十种不同功能的细胞，实现细胞、组织甚至是大脑的再生。一只断掉头的涡虫还能重新长出一个头，感觉器官和神经系统也可以随之重新建立。把它们送去太空是为了研究微重力对于再生能力的影响，当然在地面上也设置了相同的对照组。科学家一直在研究是什么在调控这些干细胞增殖，使它们分化成不同的组织和器官。同时从基因情况上看，它跟人类的基因同源性也比较高。科学家认为，研究涡虫对于探索人类细胞抗衰老、延缓老化等课题等具有重大意义，可以在疾病克服上获得一些帮助。如果说涡虫送上太空是很好理解的事儿，那把这个斑马鱼送去太空是干嘛的呢？其实斑马鱼和人类的基因相似度也超70%，而且人类疾病相关的基因中有超80%都能在斑马鱼的基因组里找到。斑马鱼也有着非常强大的再生能力，而且相较于涡虫，斑马鱼是脊椎类动物。依据化石记录，地球上最早的脊椎类动物就是鱼，我们人类很可能是从鱼进化来的。有研究者发现，把斑马鱼的心室切掉20%，它还能存活，而且切除的心脏还能长回来。而这次把它们送上太空，是为了弄明白微重力对于脊椎类动物蛋白稳态的影响，明确蛋白稳态对失重造成的骨量下降和心血管功能紊乱的调控作用。希望将来的某一天，我们对于这些送上太空生物的研究可以造福更多的人类。